苏军战役第9关来了，狐狸与猎犬。如果这关没有多功能和工程师，你会怎么过呢？开始只有2个光头。上方基地有大兵，去控制一个。顺便打掉建筑升星。然后一起去右边基地。大家看看如何攻打进去。敌方基地里有2个灰熊，要想破墙，只能利用敌方的灰熊了。这里的货车打掉都会有箱子。维修站打掉会有一个技师，我们用光头控制他。技师可以进敌方基地里，触发敌方进攻来打我们。大兵吸引仇恨后，往后推一点。光头去控制一个海豹部队，把狗子都灭了。大兵注意不要把灰熊打爆了。见过3星光头吗？让他去放个大招。然后准备去破敌方围墙。我们这里走上方，去把杜根周围清理干净。从这里破口进去，打掉电厂。打掉3个电厂，敌方断电了。这里有个细节，杜根旁边的2个保镖也可以升3星哦，大家可以去试试看。不过他打的是水弹。这关还有一个简单粗暴的过关方式。在正常版本里，开始光头控制巡逻多功能，然后另一个光头进多功能车，强行攻击海豹部队。多功能被打爆后，光头出来控制杜根，这样就过关啦。记得关注我哦。